天都要黑啦，小蜜蜂们快回家呀。嗡嗡嗡，我小紫回来啦，我小橘回来啦，我小黄也回来啦。你们回来怎么不叫上我小绿呀？嗡嗡嗡，我小红回来啦。嗡嗡嗡，我浅蓝色的小蜜蜂也回来啦。小蜜蜂们都回来啦，那就快睡觉吧。哎，等等，这蓝色的小蜜蜂怎么还没回来呀？这么晚了它不回来会有危险的，我得赶快找一找。喵喵喵喵喵，我吃的这个玉米可真好吃呀。哎，水滴奇水滴奇，你吃什么呢？啊，是光头强呀，我正在吃玉米。我不信，你张嘴给我看看。啊，你快看，我吃的就是玉米。哼，喵喵喵喵喵，我这个玉米也真好吃呀。大鳄鱼大鳄鱼，你吃的也是玉米啊？是光头强。对对对呀，我吃的就是玉米。我不信，你张嘴给我看看。我不张我不张。不张是吧？不张我就敲你咯。张不张张不张，我张还不行吗？啊，果然是你吃了我们家的小蓝。小蓝回家咯。